不知此三人中，布洛林他们正是看准这一点，是为了将帝皇的旨意带给地球领主。我来。君主可有重意？红慧领教到他们之间的实力差距，而这意味着与整个帝国为敌。第161宗比试，有不速之客。大哥，你要小心，即将开始。